羊棒骨熟了，嗯嗯、这可主要了，软烂脱骨了，弟弟。嗯，来，快捞吧。我最爱吃羊棒骨了。嗯、水也上来了。嗯，羊棒骨没有肥肉，基本上就是瘦肉和筋了、啊。嗯。好了，弟弟，快拿上桌。嗯。快开始吃吧。嗯，来。 嗯，嗯，感觉直接上来了。 那不挺好？嗯、这样板骨非常适合我的喂养。嗯，那我挺好。嗯 弟弟，嗯，这味道可真没极了，嗯，直接上高速了，啊，多的味道，嗯。 羊大骨跟别的肉不一样，就是有肉有筋，一点肥肉都没有，吃起来感觉这不挺好吗？我还能再吃两个，那不挺好。